主演聚集收视率播放量与口碑双赢，今年还在国民电视剧中致敬抗疫英雄。他阳光健康，魅力四射，品牌代言不断，展现带货能力。电影上映在即，神秘角色备受期待，稳扎稳打，势不可挡。他就是年度最具商业价值艺人邓伦。有请年度最具商业价值艺人邓伦上台接受荣誉加冕。谢谢两位开启嘉宾，邓伦，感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邓伦，然后张老师晚上好。谢谢时尚先生能给我这个肯定，然后谢谢我的粉丝们，谢谢爱我的人，然后我也最后呢，祝大家2021年能够平安开心。最后的最后，希望大家圣诞节可以进电影院看《阴阳师》《晴雅集》，谢谢。再次把掌声送给邓伦，加油努力，希望在2021年看到更多你好的作品，加油，再见。马上又到了。